白露是采收文旦的季节，自从去年推出了木头艺术柚树后，东山的中山休闲农业区今年将在8月8号举办了中秋树的布置竞赛，让柚树不只是树而已，而报名作业已经起跑，总共开放100组，而比赛冠军还可以得到10,000元的奖金。还有一个来到东山中山村，可以看到柚树都被绑上五颜六色的布条，在一片绿中非常明显。这是东山中山社区为将在8月8号举办中秋树布置竞赛暖身。啊，这几年来社区一直在推动，讲说，哎，要安那将以外咱的以外会当做出来无同款的迄个风貌。哦，所以讲咱真侪年来、十多年来拢办以外古啦啥这类活动，啊，咱今晚今年是希望讲过改变一下。啊，请那个廖志文老师来帮忙，哦，啊，好，变成是一个中秋树，就是中秋节用的树，啊，可以开放给游客下来，你们可以组团来做参加，哦，啊你，我们有提供这些布，有四种颜色的布，啊，你们自己喜欢说，哎，我到底要加一挂那个物件，哦，装饰品你自己可以加，哦，啊加一加，然后参加比赛，啊，你就全家嘛，亲子参加。全家组团来参加这样。其实中山休闲农业区去年有利用木头艺术来美化柚树，今年换中山社区改用布来创作，在不破坏树木本身的状况下，要怎么绑、怎么配色，全由参赛者自己发挥。比赛当天共开放100组参加，由评审选出10,000元冠军奖金得主。可以到100棵。可以到100棵。对，所以说欢迎大家踊跃参加。哎，咱是希望讲做，你来中山佚佗，会当它变成一个，打卡点也好啦，吼，啊，让它大家可以不一样的那个心态来表演它呢。报名作业已经起跑，比赛得奖者出炉后，会在9月份进行颁奖。宜兰新闻记者黄竹汉采访报道。